幼稚园小朋友用舞蹈展现出因的活力，也欢喜庆祝因达刚搭乘的直升车，增加了更加安全的装备。由彰化县政府所推动并专业补助的幼童园所幼童专用车装置机动座椅安全带，以及红外线侦测器的政策，为今年七月开始落实在县内247台幼童园所幼童专用直升车内。彰化县政府今仔日也特别召开记者会来宣布这个好消息。我们举办这个记者会，就是向大众宣布，我们彰化县政府结合了各个幼托园所，结合了各个教保团体，要来守护我们每一位小朋友的安全。会中彰化县长杜佩官也特别亲身上车，详细检查并替小朋友一一合上安全带。三系的安全带以及红外线侦测器的相同保护下，彰化县内将近4500个小朋友都会当快乐上学，平安回家。对我们全面补助啊，我们县内合法的幼托园所啊，他们的啊儿童的交通车啊，总共有247部。我们在这247部的啊儿童的娃娃车上面、专用车上面呢，来装置了安全带啊。同时呢，我们也在每辆车呢啊装了红外线的侦测器啊，也就是说，装了这个侦测器以后啊就不会有啊小朋友被遗留在车上。就这样。那对小朋友什么样的好处？因为比较保障哈，车上哈比较安全哈，假如好车上有什么？我们幼童车上面装置红外线的感应器，就是车子经过这个小朋友下车之后，门关上以后，那么车上还有移动的东西、物体的话，它就会自动感应，然后开始警报器响起。除了配合民国101年起车辆后座乘客一定爱合安全带的规定，来将幼童园所车辆全面加装安全带。另外就是车内装设红外线侦测器，会当以警报的声音，有效防止小朋友无细致留伫车内伤亡悲剧，搁再来发生。记者金凤山采访报道。